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的夜间评测视频。现在是1点38分了，哎呀，不知道干啥。下班期间，中炮，对手来了个小小的中炮，那我来个顺炮吧，不，顺炮更加顺手一些。这局感觉还是黑方好下吧，应该。那这期肯定要上竹子，压他这个马才行。嘟嘟嘟嘟嘟嘟，边听音乐边下棋，非常的浪漫。出车啊，这不用想了，只能出啊。小马啊，踩我中卒，跟我交换，这棋不知道好不好，我总感觉一边边呢。是说了，没得选择，上哪边是啊？上这边是吧？他肯定出车的。他出车我也出车。哎，那我先抓他呀，再抓他。这棋他飞个象，是不是缓了一点点？缓了一点吧。这个棋的话，我看一下。主要力好，没啥好走的。走哪里好嘞？真的没啥好走，把中炮抬起来。没啥用啊，中炮抬起来，给它对掉。出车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走啥没好？真的是没啥好走，先抬起个车吧。哎，不知道干啥呀。好久没下棋了，感觉下棋没什么方向。这对手差一盘上9杠2，那不得了。平车，杀过来，干他丫的！双车杀过来，看他怕不怕？问你害怕没？有时候进攻有方向还行。进车杀兵吃马，杀死鸡是吧？这步棋好不好啊？不知道，反正做人要有目标，是不是？杀兵吃马，一气呵成。杀完兵再杀这个中兵，咔嚓咔嚓，一个两个。他这棋的话，应该不太行了吧？他那出车，我杀兵，他要抓我炮，我退炮再出帅，要不这么狠呢？嘿，妈的，怂逼一个，吃！怎么这么怂啊？
大哥，真的是做人不能太怂，我都看不下去了。哇，退炮，进车看住，准备打死车。哦，退炮看。哎呀，这听着火影的歌真的是有点凄凉啊。这棋怎么走？过小卒行不行？哎，过卒啊！干他丫的！他肯定退3个炮的了。退炮，退炮！哇，插进炮的！小人怎么这么猛呢，大哥？是吧？他准备干啥呀？看不懂。来平卒吧。实属看不懂还干啥呀？进炮有什么闪击手段吗？好像没点手段哦。这棋他亏很多吧？他自从把中炮拆开就怂了，这怂了之后就越走越差了。所以下棋不能怂啊，大哥。水平可以差，棋不能怂，要有气势。遇到王天也把他干倒，是不是？哎呀的妈呀！不有一说一，火影的歌是好听，好听哦！我的妈呀！他意思说我进卒他就牵住，是不是？好家伙，实属好家伙！这棋怎么走？他进卒牵住。抓他的炮呢？我进了小卒子，再退车抓他炮。太啰嗦好像，不能给他闪击啊！他有很多闪击的方法。看到底下有一将，我就很烦人。走啥好？哎，进一个炮先吧，不知道走什么。这不就是好棋吧？小伙平炮大骂，干他丫的！来个左炮右移，乾坤大挪移。这不进炮一举两得的好棋，真的是，又可以平炮。不对哦，我一平炮，他打我闷弓，我不是炸了？哎呀，好险啊，差点上当。上炮的目的不是为了平炮，主要是为了飞象，补后自己的中线，知道吗？千万不要上当，平炮之后，人家来一个右炮左移，给你来一个打象抽车，就完蛋了。要先把自己的象飞好，两个象连在一起没的问题了。嘿，这干啥？我去！好家伙，这批怎么说呢？有想法呀，很有想法。靠，直接对狙了，这么生猛啊！只能对啊，这些
这么手猛的？我抓炮呢？大哥，我一抓你不炸了吗？这兄弟想干啥呀？哎呀，想跑哪里啊，大哥？小炮小炮，往哪跑？好家伙！哎呀，看这火影这歌是为了对手配的，真的是哀愁啊！这歌是孤独啊，我去！我的妈呀，还这招的，兄弟，搞错了吧，大哥？屏幕打像怎么样啊？我炸你像呢？要不要命啊？哎呀，还飞象的，有点东西哦。说实在，吃完他炮他打我，我把中兵一打，他也炸了吧？吃的，奶奶的！想干啥，大兄弟？打他丫的！来呀，大哥！老子还没怕过谁？进竹子，进竹子退炮好，再加个炮吧，加多个炮。没怕过谁？真的是，加个炮，从来没有怕过谁。他如果跳正马的话，进竹也可以的，竹子不给他吃。他马踩炮，我就狙砍他炮，狙砍他马。哎呀，好兄弟啊！这期的话呢，我就进小竹子。这他想干啥呀？搞不懂哎。算了，稳一点吧，跟他对炮吧。跟你对，来个流氓战术。反正多子多福嘛。该认输了吧，这一堆。这还不认识，说不过去了吧？哎，原来现在9杠2水平是，我原来还能下过9杠2，几个月没下象棋，我的水平跟9杠1都是差不多的了，没有研究象棋的精神了。哈哈哈哈！干他丫的，飞他！这还不认输，说不过去了吧，大哥？这棋给王天一过来也救不了你啊！哎呀，好家伙！对狙！来呀，就是不怕对，老子马炮杀你当马！他妈不对的话，把他兵砍了，认输了 ，nice。这棋的话失误3次，看到没有？大师风范了。看一下，这还行啊，这个总体来说没怎么跳水啊。我这开局原来我还不是很亏啊，我总感觉自己开局亏了。说实在的，哎，原来这下棋下的还可以啊。哎，这里这个，那我平局的炮打我怎么办呢？这平局，哦，对，炮打我塞象眼哦。哎呀，怎么这么蠢呢？哦，他炮打我可以退车抓炮，是不是 ？Nice！ 哎呀，队友平车和队友，这平卒他第一杆错，进炮还行，可是平炮的话就太烂了，瞬间崩掉了，这都不用看了后面。一般般，下的还可以吧，91分，勉勉强强。哎呀，好，感谢大家收看了。这盘的话也一般般吧，总体来说下的这不是什么谱，都是靠感觉下的。怎么说呢？这种棋的话呢，就是要靠感觉，慢慢的把这个大子给它调高，然后的话慢慢把你看把这些子力呢调到对手的弱点，是吧？他的马是弱点，这
这个车不能动啊，这个右车不能动啊，右车动在沉底炮一将了，只能把这些大子呢调动一下，然后呢干他丫的就行了。后面这些简单计算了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